你年纪还小，你现在高中而已吧 Brandon 喝挂，躺在路边打呼。2年级了，可能跟他一样大吧，他跟你一样大。什么跟我一样大？多大啊？你23。你弟之前在台湾。让我录一下打呼的声音。20，我属猪的，今年猪年。我不会算耶，我数学很烂。哎。You fucking pig！ 他洒水都不会洗。我拿手我出猴。跟柯有常一样。猴鸡狗畜。你们两个。